新闻早报，新闻早知道，这里是吉林卫视正在直播的早间新闻，新闻早报，我是凌云。今天是2019年9月20日星期五，欢迎您扫描屏幕右下方的二维码，关注本栏目官方微信公众号 GLTV 新闻早报，参与公众号互动话题讨论，您将就会获得吉视生活频道全程热恋的录制门票等奖品，也欢迎您通过吉视网和吉视通 APP 同步收看本栏目。好，今晚开始我们来关注天气。气象部门预计，今天早晨到上午，我省中东部地区部分地方有雾或轻雾，提醒您注意交通安全。今天白天到夜间，全省晴转多云，白城北部、松原、长春北部、吉林、通化北部、白山、延边西部、长白山保护区有小雨。今天省内各主要城市和地区的最高温在22度到25度之间，最低温为4度到10度。长春多云，最高温23度，最低温9度。近期我省气温走低，昼夜温差较大，提醒您适时添衣保暖。好了，全天气我们来看今天节目都有哪些主要内容。外交部昨天下午举行例行记者会，发言人耿爽敦促美方停止以任何形式干预香港事务。今天的干洒热血写春秋专栏，记者将带您走进辉南，缅怀民族先烈，弘扬抗联精神。长征十一号运载火箭一箭五星，成功将珠海一号03组卫星发射升空。国家发改委表示，从近期监测情况来看，猪肉价格已经趋于稳定。网传九寨沟景区即将开放，官方并未证实，但是旅游产品已悄然上线。男子酒驾被查却乐到合不拢嘴，背后原因让民警哭笑不得。火车过境至工地塌方，情急之下消防员徒手刨人。国际方面，韩国又现非洲猪瘟疫情，民众担忧情绪升温。新闻早报，新闻早知道。据报道，18号，美众议长佩洛西同众院两党议员就2019年香港人权与民主法案举行记者会，并且邀请了黄之锋、何韵诗等参加。佩洛西还称，参众两院两党都支持该法案。在昨天下午举行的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发言人耿爽敦促美方停止以任何形式干预香港事务。来听耿爽的评论。近期中方已经多次就美方干涉香港事务的错误言行表明了我们的严正立场。佩洛西等美国政客仍然是非不分，公然举行记者会，威胁推动涉港议案，并同港独分裂分子进行接触，对香港事务说三道四，粗暴干涉中国内政，中方对此表示强烈不满和坚决的反对。我要重申，香港事务纯属中国内政，不容任何外国势力干涉。我们强烈的敦促美方恪守国际法和国际关系的基本准则，切实尊重中国主权，停止以任何形式干预香港事务，停止推动审议有关的涉港议案，停止为香港暴力激进势力和港独分裂分子站台，停止对损害香港特区繁荣稳定的言行推波助澜。近日，部分美国议员向美国会众议院提交所谓的2019年西藏政策及支持法案。耿爽在昨天的记者会上表示，美方应该充分地认识到涉藏问题的高度敏感性，敦促美方停止借涉藏问题干涉中国内政。近日，美国部分议员向国会的众院提出所谓2019年西藏政策与支持法案。这一法案严重违反了国际关系基本准则，粗暴干涉中国内政，向藏独分裂势力发出了严重的错误信号。中方对此表示坚决反对。西藏事务纯属中国内政，不容任何外国势力干涉。我们敦促美方充分认清涉藏问题的高度敏感性，停止推动相关法案，停止利用涉藏问题干涉中国内政。昨天14点42分，我国在酒泉卫星发射中心用长征十一号运载火箭采取一箭五星的方式，成功将珠海一号03组卫星发射升空，卫星顺利进入预定轨道，任务获得圆满成功。酒泉遥感信号正常。珠海一号卫星工程是商业遥感卫星项目，规划研制发射34颗卫星组成星座，
具备视频成像、高光谱成像、红外成像等观测能力，获取卫星遥感数据，为自然资源、生态环境、农业农村等行业应用提供服务。零一组两颗卫星和零二组五颗卫星已分别于2017年6月15号、2018年4月26号发射入轨。此次发射的零三组五颗卫星包括一颗视频卫星和四颗高光谱卫星。多颗高光谱卫星多轨组网运行，将大幅度提高我国高光谱卫星数据采集获取能力。执行此次发射任务的长征十一号运载火箭由中国航天科技集团有限公司所属中国运载火箭技术研究院研制，哈尔滨工业大学负责卫星产品研制生产，珠海欧比特宇航科技股份有限公司负责应用系统建设及运行。此次任务是长征系列运载火箭的第311次航天飞行。当地时间18号，中国嫦娥四号探测器与玉兔二号月球车全比例模型进驻图卢兹太空城。据悉，这是图卢兹太空城自1997年开放以来首次接收中国航天模型。这不仅标志着中国航天事业取得了重大成就，也为欧洲观众了解中国航天成果打开了新的窗口。法国国家航天研究中心主席勒加尔、中国航天科技集团公司副总经理杨宝华和太空城首席执行官戴普瓦等共同为嫦娥四号和玉兔二号全比例模型揭幕。从9月份开始，图卢兹太空城的讲解员会通过嫦娥四号和玉兔二号向欧洲观众介绍中国的探月工程和航天事业。Depuis quelques années, une coopération spatiale d'importance qui s'est concrétisée l'année dernière avec le lancement du premier satellite franco-chinois CFOSAT qui fonctionne très bien. Et donc, il semblait naturel que nous accueillions ici à la Cité de l'Espace, qui est un musée de renommée mondiale, des maquettes de rovers et d'atterrisseurs chinois. 图卢兹太空城是全球知名的航天主题博物馆和公园。他用丰富的馆藏向观众介绍人类对太空探索的历史。目前，太空城每年会接待40万欧洲观众。太空城首席执行官戴普瓦表示，嫦娥四号和玉兔二号在人类航空史上有重要意义，很高兴迎来了他们的全比例模型。同时，他也希望进一步加强和中国的合作。Donc on voit qu'il y a un réel intérêt. Mais le grand public connaît peu, en fait, effectivement. Et c'est un véritable levier.来关注北京大兴国际机场的相关消息。经过五轮全流程测试后，北京大兴国际机场海关系统18号正式完成各项指标检测，预计将于近日开关运行。这个目前国内自动化智能化程度最高的空港海关，将让进出境的旅客感受到更简便快捷的无感通关。记者在北京大兴国际机场看到，各种通关设备、查验设备已经调试完毕，进出境手续简化，流程更简便。出境时采用海关加安检一次过检的工作模式，出境旅客只提交一次行李，接受一次检查，而且柜台后方的新型 X 光机体积更小，海关官员将远程对过检行李进行电脑审图。在入境环节，海关设置了30多台国内一流的智能检疫查验设备，这些设备及红外测温、放射性物质定位检测、人脸识别、入境人员信息采集等多项功能，仅需几秒钟，无需接触即可实现采集旅客体表体温、判定放射性物质携带情况等多项信息。如遇需要隔离的旅客，可通过海关卫生检疫专用电梯将其转移至国内最先进的双负压隔离室，有效防止疫情疫病传入境内。在以往，进境旅客取完行李后需要进入海关监管通道排队搬箱过机检查，平均每名旅客通关时间大约在5到7分钟。而北京大兴国际机场海关首次在行李检查区全面配备了新型高速 CT 检查设备，传送速度较普通型 CT 检查设备的0.28米每秒提升至0.5米每秒，以100%先期机检加通道挑查取代传统的100%现场过机检查。据了解，在北京大兴国际机场航站区货运区，海关 CT 机检设备全部配备了智能审图技术，实现了高速 CT 机检设备智能判图全覆盖。
9月19日，2022年北京冬残奥会吉祥物雪融融设计团队在长春与我省媒体见面。吉林艺术学院作为冬残奥会吉祥物的创作团队，在发布会上分享了创作历程。创作团队由17名教师和1名大四学生组成。吉祥物雪融融原创设计由大四学生江宇帆完成，教师主要负责参与部分组织和创意、形象设计及绘画表现、三维表现、文案阐述、动画、模型制作等内容。北京冬残奥会吉祥物雪融融以灯笼为原型进行设计创作。灯笼是世界公认的中国符号，有着2000多年的悠久历史，是欢乐喜庆节日气氛和瑞雪兆丰年美好寓意的完美结合。雪就是冰雪嘛，代表纯洁和美好的意思，然后融呢是代表着包容，第三个融呢是代表融合，那它也是等于是融合了中国几千年传统文化精髓的东西，要把这个东西就通过吉祥物展示给世人。雪融融这个吉祥物能够被北京冬奥组委就是选入到正式的吉祥物当中啊，它能够激励我们吉林省的运动员在北京这个冬奥会上，以及在北京冬残奥会上能够争取更大的好成绩，同时呢为咱们国家吧就争取更大的贡献，能够呢真正实现参赛精彩，参赛更要出彩这个目标。20多次往返北京冬奥组委会，32套修改方案，10000多张设计草图的积累，最后创作出可爱俏皮、灵动多变的雪融融。这背后是吉林艺术学院设计团队300多个日日夜夜的努力付出。在向北京冬奥组委会提交征集稿件之前，吉林艺术学院曾组织教师进行了一次集体看稿。当时产品设计专业教师冯奔元发现以动物麋鹿为形象的设计太多，于是让学生江宇帆重新设计。因为我觉得以动物的这个形象出现的太多了，所以说我回去让他们就是临时以物化的这个形象然后重新进行设计。他们也就是说在这个3天之内，然后又重新多次进行了这个方案的提交啊跟修改。距截稿时间只剩下3天，江宇帆迅速整理思路，以中国结和大红灯笼为创意素材，设计出了一套吉祥如意方案，成为了雪融融的雏形。路灯旁边的那个挂件啊，就是都是灯笼和中国结，然后我就想到了灯笼，然后因为我觉得灯笼特别能代表中国的传统元素，就是从哪儿，不管是在国外还是在国内，都是就是一看着红灯笼都能想到中国，然后我就和老师说了这样的想法。吉林艺术学院冬奥吉祥物项目组成立时正值学校放寒假，距离春节仅剩10天，冬奥吉祥物设计的高度保密性对场地、设备、人员等提出了严格要求，学校方面迅速落实各种保障工作，接到进组通知的几位教师均以最快速度赶回长春，项目组大年初二就开工了。从2018年9月21日方案征集到2019年8月21日具体确定，再到9月17日全球公布，近一年时间里，吉艺设计团队始终保持高度投入、精益求精的状态。如今雪融融已破茧而出，但这并不是结束，而是一个新的开始。我们想法征得国际奥组委同意，我们组建一个奥运冰雪文化艺术研究中心，就这个吉祥物。我们想啊，我们已经向奥组委提出来做他的一个吉祥物的官微平台，把这个吉祥物建设好，把它的形象弘扬好。继续来关注猪肉价格。国家发改委18号表示说，受到非洲猪瘟疫情等因素的影响，猪肉价格明显上涨，带动食品价格涨幅较大，但从近期监测的情况来看，猪肉价格已经趋于稳定。从近期监测情况看，猪肉价格趋于稳定。9月11号到17号，36个大中城市猪肉平均零售价格日均涨幅为0.28%，较8月份明显收窄。其中36个大中城市10涨13跌13平，果蔬价格小幅回落。9月17号，水果蔬菜平均价格比8月底分别回落3.2%和2.2%。国庆佳节临近，从物价走势分析看，国庆节期间物价有望继续保持平稳运行。国家发改委将会同有关部门继续密切监测
重要民生商品市场价格变化，根据需要及时采取相应调控措施，保持物价基本稳定。中秋小长假刚刚结束，又有不少人开始计划起十一去哪玩了。其中啊，九寨沟是否即将重新开放，引发了不少关注。有网络消息称，九寨沟景区有望在9月23号预开放，于今年的国庆期间预计正式开放。尽管九寨沟景区方面回应没有收到过什么时候开园的确切的消息，一切以官方发布为准。但是记者注意到，一些旅行的网站平台关于预订九寨沟的跟团游的产品已经悄然上线了，出发的团期均为国庆节起。景区还没有开放，商家就提前开卖产品，究其原因，主要还是因为旅游的市场够大，令商家迫切地想要提前锁定客源。事实上，在国内旅游总人口上升的同时，各大旅游景点的门票也在下调。比如说，广州市在中秋节前夕决定下调5个景区的门票价格。而随着十一的临近，各景区新一轮门票降价的消息也是越来越多。四 A 级景区西汉南越王博物馆的门票由12元降至10元，历史悠久的六榕寺由以往的5元门票降为免费。中秋前夕，全国各地的门票都在下降。事实上，近年来景区门票下调已经成为一种趋势。去年6月到现在，国家发改委已经推动981个国有景区在十一长假前出台免费开放或降价措施，其中免费开放74个，降价907个。比如去年十一前夕，海南部分景区的门票最高降幅就达到了30%。据国务院办公厅日前印发的关于进一步激发文化和旅游消费潜力的意见，其中特别提及要继续推动国有景区门票降价。长沙部分景区、山东多个景区明确表示，10月1号起正式执行景区门票降价。河南省发改委则敦促景区降价，十一前公布降价方案。近日，民警在安徽全椒火车站执勤的时候，发现一名50多岁的男子竟然拿了一张1991年的居民身份证购票，想要进站乘车。近日，在安徽全椒火车站进站实名制验证口，民警执勤时发现一名50余岁的男子竟持有一张1991年的居民身份证购票进站乘车。民警立即上前依法对其展开询问，发现该男子使用的并非本人的身份证件。经过调查，民警得知黄某使用的身份证是他今年3月份在火车上捡到的，从此就一直冒用该身份证。那么黄某为什么要冒用他人身份证呢？他因为是被最高人民法院曾3次列为失信人员，而身份证无法买票。目前黄某已被警方依法行政拘留7天。新闻继续。近日在陕西宝鸡，一名出租车司机忘记拉手刹，导致车辆溜坡，横着冲向了马路。15号上午，宝鸡市公交司机朱师傅正驾驶车辆路过一个加气站时，突然发现从加气站逆行驶出一辆出租车，径直朝公交车方向驶来。他是逆行，然后冲过来以后，冲到马路中间以后，头朝西，然后我就开始鸣号，这个车没有停的意向，我随即就赶紧停车，这才发现车上没有人。此时正处在道路中央的出租车开始向非机动车道倒溜。从监控录像中可以看到，车后方一个老人正带着孩子准备过马路。情况紧急，朱师傅立即把车停到安全位置，下车奔向失控的出租车。有一个好像是个老年人领着人，领着个孩子从那马路过来，他们可能是看到车也是不正常，过来以后在那看，我就赶紧把我车停好冲下去，拉开出租车门，我看手刹也没拉，赶紧先用脚踩住他的制动，然后把手刹给他拉住。随后赶来的出租车驾驶员不停地向朱师傅表示感谢。原来这辆出租车的驾驶员在加完气之后把车停在路边，自己去给油卡充值，一时心急竟忘了拉手刹，才发生了这惊险的一幕。幸好朱师傅及时出手，避免了意外的发生。贵州绥阳县一名女子为了哄孩子睡觉，竟然喝了酒的丈夫开车，结果被民警逮了个正着。
9月15号晚上12点左右，一辆轿车通过收费匝道时，驾驶员看到执勤民警神色很慌张。见此情形，遵义高速交警五大队的民警立即上前将车拦停。通过呼气式酒精检测，驾驶员身体内每100毫升血液含22毫克酒精，属于饮酒驾驶机动车。小孩儿才2岁多点，秒解。据了解，驾驶员张某当天家庭聚会时喝了2杯白酒后并没有开车，然而妻子驾车返回绥阳县城途中，由于2岁多的孩子一直哭闹，丈夫又无法安抚，妻子抱着侥幸心理便将车交给丈夫来驾驶，自己去哄孩子，结果被民警逮个正着。核查中，民警还发现张某驾驶的车辆脱审近1年，最后对其2项违法合并处以罚款1200元、驾驶证记15分、暂扣6个月的处罚。前两天，福建泉州的一名司机因酒驾被交警查处，但奇怪的是，当交警向其了解情况时，司机却笑个不停，甚至一度无法与民警交流。笑这么开心？结婚了没有？还没结婚的。明年。李某告诉民警，中秋节他带着父亲到晋江拜访女朋友一家，把婚期定了下来，所以才这么开心。上周过来专门找媳妇，是不是？然后太开心了，然后就多喝了几瓶，喝到12点多，开心过头了。李某的抽血结果检测显示为每百毫升61.44毫克，属于酒后驾驶。李某被罚款1000元，记12分，驾驶证也被暂扣半年。斑马线前要让行，这是驾驶员都应该懂的常识，可就总有人做不到。这些不文明行为不仅潜藏危险，还给自己添了堵。我们来看发生在张家口市的2起交通事故。监控显示，当天上午，一名老人从斑马线上横过马路，此时对面也有一名过马路的行人发现有车辆驶来，加速跑过马路，公交车没能让行斑马线上行走的老人，径直将老人撞出5-6米远。他从哪边过来？从这边，正好有个车给挡住了，我也没瞅见，撞了头了，昏迷了。没昏迷，但是他岁数挺大的。交警勘查完现场后，立即赶往医院查看老人的伤情。通过了解，老人已经95岁，因头部受到撞击已经昏迷，正在重症监护室进行抢救。事故交警通过查看公交车内监控录像，并没能发现有影响驾驶员安全驾驶的行为。这起事故就是公交车在与行人横过道路时没有礼让行人，肇事事故的主要原因，承担该起事故的全部责任。同样在张家口，画面中的女子却没有在斑马线上过马路，被一辆红色的轿车撞倒在地。监控显示，当时女子从2辆行驶的车辆之间跑着过马路，当她发现右侧有轿车驶来时，突然减速，红色轿车刹车不及，将女子撞倒在地，好在只是受了轻伤。你撞的我。谁撞谁？你这是烂跑马路。那问题是那边一个大车过来，他大车挡着我又看不见，他又没过马路，你就慢慢过，你肯定永远没事。你知道这边车多，你还开那么快？双方当事人各执一词，交警立即对事故进行勘查。被撞女子因急着去乘坐长途客车，从两车之间跑着过马路，红色轿车从一辆左拐的大客车前通过，双方都被大客车阻挡了视线，造成典型的鬼探头，从而引发事故。这个行人横过机动车道，未走人行横道斑马线，并且呢是跑着过马路。机动车驾驶员在通过比较复杂的路段的时候呢，没有做到仔细观察，稳驾慢行啊，所以呢，我们认定这个行人和机动车驾驶员负这起事故的同等责任。9月16号晚上7点左右，陕西宝鸡发生了一起塌方事故，当时有一名工作人员被埋，情急之下，消防员只好用手来挖土，经过3个小时，将被困者成功救出。师傅，你平衡好，平衡好，咱们能尽快把你救上。你不要慌，师傅，你不要慌，哎，你不要慌。
我们7点多接的警，红路铁道旁边的一个建筑工地，他在地下那个一个坑道里边施工，火车过境以后，然后引起震动，然后他那个坑道周围的土质比较不稳，然后发生坍塌，他被埋压在里边了。我们到场以后，那个被埋压人只有头部露在外边，地下坑道特别小，而且那个任何的大型器械都不敢靠近，害怕引起坍塌，所以我们只能去人力进行挖掘。慢点，经过3个多小时吧，然后才终于把人挖出来了。牵住裤子，对，现在生命体征比较平稳，各方面检查都比较正常。近2个月来，广西贺州的一名11岁男孩反复发烧、呼吸困难。经过半个小时的手术后，医生竟然从他的肺里取出了一颗石螺。我们来看一看到底怎么回事。据小罗妈妈介绍，7月20号，小罗在外面就餐时吃了石螺，一不小心把石螺壳与螺肉一起吸了进去，当时没有太在意。然而过了一段时间，小罗开始出现头晕发热、呼吸困难等症状。在家去打针打不好。打了多久的针？打了10几天了。事发近2个月后，小罗的病情依然没有好转，家长才想到把他送到贺州市人民医院进行检查。经检查，医生发现小罗的呼吸道里有明显异物。存留时间太长，然后里面的肉芽增生啊，然后组织一个水肿啊，管腔又狭窄，分泌物又多，手术难度非常大。9月11号，经过近半个小时的紧急手术，小罗肺内的石螺壳被医生顺利取出。据医生介绍，这种情况非常危险，如果异物较大堵住总气道，很可能出现生命危险。仅贺州市人民医院每年接诊的患者当中，大概就有60多例气管存有异物的儿童患者。9月16号，通化县二密镇曙光村村民上山时，发现一只黑熊被挂在树上。我们来看一下当时的情况。看看啊，在曙光，位于曙光村，距村3里来路，现在山上就有黑瞎子了。根据村民提供的视频可以看到，一只黑色的熊正站在一棵树上，不停地挪动着身体，但无论怎样挪动，却仍然卡在树上。放大视频可以看见，熊的爪子疑似卡在树杈之间。村民在发现这一情况后，立即向当地林业部门进行上报。相关的工作人员很快便到达了现场，对黑熊进行麻醉，帮助黑熊安全着陆。附近村民表示，由于庄稼经常被野猪破坏，所以有人在地里放了夹子。这只黑熊是在偷吃玉米时不小心被夹子夹到，受到惊吓后才爬上了树。目前该熊已被放生。2019年6月5日，在成都大熊猫繁育基地的太阳产房，今年首只大熊猫宝宝绩效平安降生。3个月后，首次亮相的熊猫宝宝却并不平常，以灰色出道，打破了熊猫黑白两色的常规。绩效的公开亮相还真引来了不少粉丝，隔着玻璃发出嗤笑，举起相机，为的就是第一时间一睹绩效宝宝的真容。对，就是眼前这只烫头染发、穿着灰色皮夹克的熊猫宝宝。绩效和同胞兄弟躺在一起，浅灰色的毛发具备超强的辨识度。现在呢，很多那个游客都很关心他，为什么他是这个样子了？我们认为可能跟他那个家族遗传是有关系的。很多人都关心这个问题，他什么时候能转黑？像我们的经验来讲的话，像那个陈旧啊、陈实啊，他们基本上到半岁以后，他们的那个毛色的话，应该是从灰能够转到黑色。不走寻常路的绩效，性格也特立独行。作为今年首只出生的大熊猫宝宝，刚出生时绩效就以声音洪亮的小胖妞出了名，后来又因为自己独有的毛色和造型备受追捧。但面对大家的热情，绩效却是一个两耳不闻窗外事，我自安然睡的女宝宝，也根本没有以出生最早的熊猫班班长的名义想过欺负其他小熊仔，相处十分融洽。
欢迎回来，新闻早报，新闻贴心报，进入生活服务资讯板块。首先来看全国天气情况。中央气象台预计，我国青藏高原东部有较强的雨雪天气，将出现中到大雪或雨夹雪，局部有暴雪。同时，华西地区持续阴雨，四川西北部和南部、贵州西部、云南大部等地有中雨，局地有大雨或暴雨。此外，受冷空气影响，西北地区中东部、青藏高原中东部等地气温将先后下降4至6摄氏度，局地8摄氏度以上，并伴有5至6级偏北风，阵风7至8级。再来关注省内天气情况。气象部门预计，今天早晨到上午，我省中东部地区部分地方有雾或轻雾，提醒您注意交通安全。今天白天到夜间，全省晴转多云，白城北部、松原、长春北部、吉林、通化北部、白山、延边西部、长白山保护区有小雨。今天省内各主要城市和地区的最高温在22度到25度之间，最低温为4度到10度。长春多云，最高温23度，最低温9度。近期我省气温走低，昼夜温差较大，提醒您适时添衣保暖。此外，预计今天白天夜间，全省大部分地区有2到3级偏南风转偏北风，全省火险气象等级为1级。其他方面的消息，9月19号，3875个优质岗位、若干人才新政和10多个校企合作项目，乘坐活力绍兴智引全球2019招才引智秋季专列来到长春。在吉林大学，20多所在长高校4000多名毕业生迎接来自浙江绍兴的引才专列，详细了解这座城市的就业环境、人才需求和引才政策。今年是绍兴招才引智秋季专列连续第二年开到长春，将重点围绕数字经济、高端装备、生物医药、新材料等新兴产业，结合我省各大高校学科专业匹配度菜单式招揽人才。会上，绍兴在吉林大学、东北师范大学、长春理工大学、长春工业大学、长春大学等5所高校建立引才联络点，绍兴4家企业代表与吉林大学签订科技成果合作转化协议。一汽奔腾 T99 在长春一汽轿车二工厂下线，这是继奔腾 T77、T33 之后，新奔腾推出的第3款物联网汽车。奔腾 T99 的大5座设计为用户提供了更加宽敞舒适的空间，高性能发动机搭载智控系统，为消费者提供物联科技的人车智能交互体验。作为新奔腾品牌的旗舰 SUV 车型， T99 将与奔腾 T77、T33 形成合力，共同出击竞争激烈的 SUV 市场。继续来关注干洒热血写春秋系列报道。今天我们跟随记者来到辉南县，寻着东北抗联先烈的足迹，走进那段战火纷飞的年代。吉林省辉南县因毓秀龙湾而闻名全国，然而辉南同样是东北重要的红色旅游基地。东北抗日联军第一陆军总司令兼政委杨靖宇将军率领独立师，在1933年10月27日渡过辉发江，开辟辉南、金川、柳河等新的游击区，是南满地区第一个挺进辉南的抗联将领。抗日联军第一方面军曹亚范曾在这里浴血奋战。东北著名工人运动领袖、中共满洲省委常委金伯阳同志在这里壮烈牺牲。记者驱车赶往位于吉林省通化市的辉南县金川镇三角龙湾国家森林公园。辉南县金川镇烈士陵园就坐落于此。1938年7月，抗联一师师长程斌叛变以后，根据形势需要，曹亚范任一方面军总指挥。他是在辉南、金川、蒙江等县坚持抗战时间最长的一路军将领。2014年9月，民政部公布的第一批著名抗日英烈和英雄群体名录中，曹亚范的名字赫然在列。如今，作为省级爱国主义教育基地，这里每年仍然会有许多党员群众前来瞻仰拜谒这些民族英雄。按照曹亚范烈士生前的话，他说：“只有坚持，
我们的民族才有希望，只有坚持才能把日本人赶出中国去。为了发扬革命传统，传承红色基因，近年来辉南县积极发掘抗联红色文化，打造了围绕辉南抗联红色文化体验馆3.7公里抗联路为主的红色文化旅游线路。通过这条红色线路，能够更加详实地了解东北抗联的事迹，增强了我们爱国爱党爱家园的情怀，使抗联精神得到传承和发扬。走进辉南抗联红色文化体验馆，一幅幅照片，一件件文物，一个个让人铭记的名字，不禁让我们肃然起敬。在辉南县金川镇汉龙湾附近，有一个被当地人所熟知的纪念广场。1933年11月15日，东北著名工人运动领袖、中共满洲省委常委金伯阳同志，在与伪军少本良部的战争中壮烈牺牲，年仅26岁。金伯阳是东北人民革命军建军之初杨靖宇将军最得力的助手，同时他也是在辉南县最早殉国的东北抗联将领。为了纪念这位为抗日救国而英勇捐躯的民族英雄，当地人在这里建立了这座金伯阳纪念广场。人生难得几十年，岂为衣食名利权，唯有丹心共日月，干将热血洒江山。这是金伯阳同志生前书写的一首充满革命豪情的诗篇。为了中华民族的解放，金伯阳献出了自己年轻的生命。他的一生虽然短暂，但是他的名字将和我们伟大祖国的振兴、中华民族的复兴长久地联系在一起。在最黑暗、最困难、大多数人万念俱灰的时候，东北抗联将士在白山黑水之间用自己的灵魂和血性支撑起中华民族的脊梁，在艰苦卓绝的斗争中融铸成伟大的东北抗联精神。弘扬东北抗联精神，就要学习先烈们坚贞不屈、勇于牺牲的奉献精神。在振兴东北的当前，奉献精神就是要立足岗位，有高度的责任心、事业心和使命感，要有忠于职守、尽职尽责的决心。新闻早报热点全知道。国际方面，继韩国一家养猪场确诊首例非洲猪瘟疫情后，18号上午，韩国再次确诊发生非洲猪瘟疫情，目前尚不清楚这两起疫情之间是否存在关联。被确诊发生非洲猪瘟的连川养猪场共有4700头猪，18号下午已被全部扑杀。为了防止猪瘟扩散，韩国农林部对该养猪场半径3公里以内的其他3家养猪场5500头猪进行了预防性扑杀。据了解，18号发生疫情的养猪场距离前一天确诊的坡州养猪场约33公里。目前尚不清楚这两起疫情之间是否存在关联性。韩国检疫部门正在调查感染的途径。韩国农林畜产食品部表示，受到非洲猪瘟影响，17号韩国全国10家批发市场的猪肉价格较前一日上涨3成多，达到每公斤5828韩元，约合人民币35元。不过，记者在首尔的一家大型超市了解到，目前超市里猪肉的零售价格并没有变化。韩国大型零售商普遍都有1到2周左右的猪肉库存量，且猪肉价格一周变动一次，因此批发价格的短期上涨不会马上反映到零售市场。但随着疫情的蔓延，民众的担忧情绪还是逐渐升温。目前韩国共有6103个养猪场，生猪存栏量约为1130万头。已经发生两起非洲猪瘟疫情的韩国京畿道存栏量将近196.4万头，在韩国主要行政区中位居第二，同时是韩国首都圈重要的猪肉供给基地。在韩国的猪肉总消费量当中，国产猪肉占比约70%，因此预计非洲猪瘟疫情的出现会对韩国猪肉市场造成一定程度的冲击。沙特国防部当地时间18号下午举行记者会，通报此前沙特石油设施遇袭事件的调查结果。沙特国防部发言人公布了此次事件的阶段性调查报告，并展示了在袭击事件现场收集的导弹和无人机残骸。
根据沙特的调查，参与这次袭击的共有18架无人机和7枚导弹，其中包括伊朗生产的无人机和新型导弹，所使用导弹的射程和无人机的最大航程以及袭击现场的监控画面都显示，袭击并非从南部的也门境内发起，而是从沙特北部而来。 And we are continuing for the more investigation and to exactly know the launch site of thoseUAV and also for the cruise missile. 尽管在场记者一再追问，但马利基并未明确回答调查结果是否显示袭击是从伊朗境内发起，仅暗示有很大的可能性。针对沙特方面的调查结果，伊朗总统顾问阿什纳在社交媒体发文表示，沙特军方并没能证明袭击沙特石油设施的导弹和无人机是哪里制造的，也未表明这些导弹是从哪里发射的，所谓证据什么都没能证明。18号伊朗总统鲁哈尼表示，地区冲突是由美国和沙特等国挑起的。近日也门胡塞武装对沙特石油设施实施打击，就是在对其发出警告。另据伊朗伊斯兰共和国通讯社报道，伊朗外交部日前通过瑞士驻伊朗大使馆向美国传递信息，警告任何以沙特石油设施遭袭为借口而进行的针对伊朗的举动都将招致报复。下面再来关注英国脱欧。18号欧洲议会以544票赞成、126票反对、38票弃权的结果通过了一项决议，称将否决没有备份安排的脱欧协议。另外，如果英国申请再次延长脱欧最后期限且有合理明确的理由，欧洲议会将持开放态度。备份安排是脱欧协议谈判的核心议题，也是欧盟方面的保险兜底政策，它旨在确保英国北爱尔兰地区与爱尔兰之间不设实体海关和边防检查设施等硬边界。18号当天，欧洲议会在通过决议后发表声明称，对合法且有可操作性的备份安排替代方案持开放态度，并强调英国将对无协议脱欧负全责。声明说，无协议脱欧并不能免除英国缴纳分手费，保护欧盟在英公民权利及遵守贝尔法斯特协议的义务。声明还强调，如果英国申请再次延长脱欧最后期限且有合理明确的理由，如避免无协议脱欧、举行大选或公投等，欧洲议会将对这一申请持开放态度。本月16号，英国首相鲍里斯·约翰逊在卢森堡与欧盟委员会主席容克就脱欧协议的备份安排等议题举行会晤，但双方未能弥合分歧，会晤无果而终。英国议会下院曾三次否决前首相特蕾莎梅与欧盟达成的脱欧协议，也曾投票明确反对无协议脱欧。为此，英国政府已两次向欧盟申请延期脱欧，最新的脱欧期限为10月31号。美国联邦储备委员会18号将联邦基金利率目标区间下调25个基点，到1.75%至2%的水平。这是美联储今年以来的第二次降息，符合市场普遍预期。美联储当天在结束货币政策例会后发表声明说，7月份以来的数据显示，美国经济活动持续温和增长，家庭支出增长强劲，就业市场稳健增长，失业率保持在低位，但是企业固定资产投资和出口有所减弱。过去12个月，整体通货膨胀率及剔除食品和能源价格后的核心通胀率均低于2%。声明说，考虑到全球形势对美国经济前景的影响和温和的通胀压力，美联储决定降息。We expect the economy to continue to expand at a moderate rate. The median expectation for real GDP growth remains near 2% this year and next, before edging down toward its estimated longer run value. The job market remains strong. 美联储同时表示，美国经济面临的不确定性仍然存在。对于未来的联邦基金利率走向，美联储表示将继续关注美国经济形势，并采取适当行动以维持美国经济扩张。针对美联储此次降息，美国总统特朗普则在社交媒体再次批评称，美联储及其主席吉罗姆·鲍威尔再一次失败，美联储的货币政策没有胆量、没有意义、没有远见。
当地时间17号，美国司法部对斯诺登提起诉讼，认为其新书违反了与美国国家安全局和中央情报局签署的保密协议。17号当天，斯诺登通过视频连线，在柏林举办的新书推介会上，对美司法部的这一指控作出回应。斯诺登新书《永久记录》于17号在美国、英国等国上架，书中提及他在2013年披露美国国家安全局数据时的相关细节等内容。17号当天，美司法部对斯诺登提起诉讼，认为斯诺登没有把书稿提交给美国国家安全局和中央情报局进行审查，以及他此前公开演讲涉及与情报相关的内容，都违反了他与这两个机构签署的保密协议。美司法部发布的新闻通报说，这起诉讼不寻求禁止永久记录的出版和发售，但会在法庭受理该案过程中寻求禁止斯诺登获得或支配这本书带来的收益。针对美方这一指控，斯诺登17号在柏林举办的新书推介会上表示，相关的保密协议只是一份民事协议，而且他从未立下保密誓言。斯诺登表示自己确实有过服务于国家的誓言，但这并不是对于美国中央情报局、情报机构甚至是美国政府的效忠誓言，这一誓言是对美国国家的支持和保卫。此外，斯诺登还表示，美国政府要求的所谓的保密事实上是危及了美国国家甚至是世界各国民众正当权利。2013年，斯诺登通过媒体揭露美国政府广泛监听国内外电话并监视互联网通信内容，在国际社会引发轩然大波。美国政府随后以间谍罪、盗窃罪和未经授权泄露国防及情报信息的罪名对斯诺登发出通缉。此后，斯诺登在俄罗斯获避难许可，在那里居住多年。澳大利亚南部一处海域近日发生惊险一幕，一起来看。无人机抓拍的画面显示，当时一条鲨鱼在一名冲浪者的周围徘徊，而正在海中玩乐的人群并不知道危险就在身边。幸运的是，操控无人机的是一位基金经理，他曾经组建过一支鲨鱼驱赶巡逻队。他立即利用无人机的扬声系统发出警告，冲浪者立刻向岸边游去，鲨鱼也似乎受到了惊吓，调转方向朝大海深处游走。海量资讯精心梳理，热点新闻理性分析，重大事件深度解读，实用信息贴心送达。新闻早报，新闻早知道。再来关注这时段的天气，省内各地的具体天气情况，我们来看天气预报。长春多云，23到9度。白城多云转晴，24到7度。松原小雨转晴，22到8度。四平晴，24到7度。辽源多云，25到7度。吉林晴转小雨，23到9度。通化晴，23到10度。白山晴转小雨，22到9度。延吉多云，22到8度。长白山晴转小雨，22到4度。长春多云，23到9度。好的，今天节目就是这样，再次欢迎您扫描屏幕右下方的二维码，关注本栏目官方微信公众号 GLTV 新闻早报，参与互动话题讨论，赢取即时生活频道全程热恋栏目的录制现场门票等奖品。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